番茄圆子锅，重庆红海中的异类，仅靠一种原料就可以媲美老火锅的底料，是重庆红海中不一样的焰火。一般我调番茄的话，主要是2种，一般一个大红，一个碎红。我每天来那个老板都把它准备好的放在一边，我个人来每一个挑的，然后他才开始卖给别个。大红负责调色，提升番茄汤底的饱和度；水红负责多汁儿，提升番茄汤底的品质。番茄褪去外衣，轻装上阵。使劲把那个汁水给它列出来，让这场焰火彻底绽放在锅底。番茄熬制当中一定要不停地翻它，不停地翻它。你那个块状熬成泥一样，熬成沙一样，才熬得出来它的那种真正的番茄味。今天个人熬出来的番茄，它口感的话没那么酸，有那种真正番茄的那种原味儿。出来的嘞，味道略微有点酸，番茄的酸甜味。有了圆子点缀，番茄圆子在食客心中的形象才能更加具象。这种吃下去感觉很暖胃的，就感觉自己家里父母做的那种味道。